从头到尾，如果做得好的话，人寿保险是可以赚钱不用打所得税的。最近很多人呢问我说，在美国买人寿保险，它到底税的好处在哪里？人寿保险在美国它的税条件是怎么样？我们通常来讲，人寿保险谈税的话有2个部分，第一个部分是所得税，第2个部分是遗产税。那所得税的部分，不管是美国身份或外国身份都是一样的，但遗产税的时候要分美国身份跟外国身份了。那我们先来谈谈人寿保险在所得税的话，它的好处是什么？就像房地产，你不卖不用打税，人寿保险你在里面投资赚了钱，只要你不提领是没有所得税的，我们叫做一个缓税的工具。那换房产叫1031，换保险就叫1035了。所以当你换保险的时候，只要由新的保险公司来拿的话，也是不用缴所得税的。最重要的，那我的增值想要用里面的钱是怎么做呢？因为它是一个缓税的，如果直接在保单里面做提领的话，本金的部分是不用缴，但赚钱的部分是要缴的。怎么样解决这个问题呢？记不记得我们以前常常讲，房地产如果赚了钱，你想要把钱又拿出来用的话，最好的方法是抵押贷款。所以人寿保险就跟房地产是一样的概念，我投资了20万，涨到了100万，如果我要拿60万出来用的话，提领投20万是不用缴税，但是超过的40万是要缴税的。可是呢，如果我直接拿我的现金价值做抵押，我跟保险公司借个60万，因为现在借这个60万是一个贷款了，贷款不算所得了，所以呢，人寿保险也是不用缴税的。那现在的人寿保险做得越来越好，你的平均的回报还有机会比贷款利息还要好的。所以一般在人寿保险里面，在所得税上，你成长的时候不用付税，交换的时候不用付税，需要用钱的话，用借的钱不用付税。那借的钱要不要还呢？要不要付利息呢？刚刚也讲过了，如果平均回报的利息比你保险公司收你利息来得好的话，我可以用赚的利息来帮你支付。那要不要还呢？因为它只要付贷款，只要保单还在，一辈子不用缴都没有关系。那什么时候要还呢？当我们人过世的时候，那人过世的时候怎么还呢？是拿我里面的现金价值扣掉我的贷款，剩下的钱算成保险理赔的一部分。整个保险理赔在美国是免所得税的，所以我们来讲，从头到尾，如果做得好的话，人寿保险是可以赚钱不用打所得税的。那遗产税是怎么算呢？如果你是美国身份，人寿保险算不算遗产呢？如果你是 owner 又是被保人，两个都是你，这个保单就是你的，资产是你的，你过世的时候要算遗产，但有没有遗产税呢？就要看你的总遗产有没有超过遗产税减免额。平常如果没有遗产税的问题的时候没有关系，那如果你希望用保险来解决遗产税的话，保险的理赔要算遗产，是不是很糟糕的一件事情？那美国解决方案是怎么做？通常来讲有2个解决方案。第一个方案是说，如果我自己只做被保人，但是 owner 是我的成年子女，当我过世的时候，这份保单不是我所有，保费也是我赠予给孩子去付的。孩子做 owner 的话，这一份保单因为我过世的时候不算我的遗产，所以这保险理赔既是免所得税的，又是免遗产税。但很多人怕孩子做 owner 的话，又怕他花掉、告掉、败掉、离掉、走掉呢，所以怎么办呢？最好的方法还是一个不可撤销信托，赠与钱到不可撤销信托来做 owner 的话，保险理赔既不用打所得税，而且不用怕遗产税，也不会怕离婚被告的风险。更好的一件事情，在遗产税来讲，外国人来买美国保险有更大的好处，因为外国人来买美国的人寿保险的话，人寿保险算是无形资产，所以保险理赔可以免遗产税，那本来就是免所得税的，所以既免所得税又是免遗产税，就算是自己做 owner 也没有关系，不需要成年子女或者不可撤销信托。由这样来归纳的话，人寿保险有机会做到免所得税，但遗产税的话是看你是美国人还是不是美国身份的人，用这样的方法都可以解决所有人寿保险的税的问题了。